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继续来去看。假如说今天我想要比较单一周，我们先来去观看哦，我们的资料。好，例如说，在这个地方资料嘛，这边有一个排序的方式，你可以递增排序或递减排序。递减的话，它是从最早有资料呈现到最新。这个递增，应该说递减，递减就是从最近放上去的资料。例如说，1月8号这一周有放上去资料。1月8号，我们来看一下，1月8号应该是这一周，所以我们来去看，例如说1月1号到1月5号，应该说1月1号到1月7号啦。好，这一周跟什么？去年的12月，等于说25号到12月31号，好，这样子2周之间的差别，那这要怎么看呢？所以在这个地方用我们已知的一个方式，我们就直接这个是等于是说年的比较。好，那我这边新增去做什么？例如说周的比较。好，那首先哦，例如说我把这一个资料呢复制，然后周比较直接做贴上。那我们应该就要把这个日期啊筛选出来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这个资料的这个筛选。以年来说，以年这边是不是2016年？然后月是几月？例如说十二月。好，12月那几号到几号？所以在这个地方是不是日可以去做一个进阶筛选？选介于，例如说大于或等于，这边选择，因为我是要从25开始，25，然后呢，且小于或等于31，套用筛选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我要用什么？展开的方式，那这边就不要用，因为是以日来去看这件事，所以它最高，我们了不起设定到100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来去看一下，这边是不是格式把 Y 轴设定它的开始点跟结束点？例如说最高到57，例如说最高我们到100好了，它变成是这样子一个呈现方式。12月25号到12月31号，那是不是还有复制贴上？这边我们要去做的是2017年的1月1号到1月7号，好，所以这一个资料的筛选这边去设定一下，所以在这个地方设什么？年是2017，所以年。是2017，2017年，你看这边啊，对不起，年是2018，2018年，然后这边就月就不是那个12月了，月应该是什么？1月，然后请把12月关掉，1月，然后日期呢？日期修改一下，大于或等于一，小于且小于或等于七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一周，假设我们的颜色，这个颜色我们不要用，通常我们要做比较的话，本周当周我们绝对不会用红色来去做呈现。好，所以这个
资料的颜色改成，例如说当周的话，我们用蓝色，用这个颜色来去呈现，然后你去把资料放在一起，就可以去做一个比较了。就是这边可能还有一点要注意的，还有一点，这边这个 X 轴是不是就不要呈现了？因为你重点是要呈现这边的资料嘛，所以这个资料的 X 轴关掉。大概是这样子的呈现方式，好像都不是对的很准。那个6号7号就是这样，应该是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可是要出来，你们先做到这边吧。大概知道我现在在做什么，因为我们下次我们都不是这样做的，我们要算出来，例如说本周是怎么样，然后接下来就要算前一周，直接两张表列在一起，画在同一张。1月6号、7号刚好没有资料，就请你们来去做一个周比较。